家好，我是机械校27号张正佳。我们今天是要利用上视图来示范如何画出割面线。在画出割面线时，要先在割面线两端使用粗实线画出，以便后来画箭头时的投影方向。然后细链线，割面线使用细链线表示，长度为10-m，再画10。然后画出箭头为投影方向。箭头为2.5倍至高。开口为20度。也因为它是一个全整视图，所以在工程上也可以省略割面线的画。这样。我们的示范就到此，谢谢大家。